嗨，夏天嗓子不是总上火怎么办？试试这个冰糖梨冻，清热去火。3个梨削皮后切块，放入装有滤网的养生机中榨成梨汁，大约250克，倒入小白锅中，放入黄冰糖，中小火煮至融化，倒入白凉粉搅拌至溶解后，关火倒入模具中。给孩子吃的可以选择他喜欢的模具，晾凉凝固后脱模。夏日灭火器，润嗓又润肺，给孩子安排起来。关注我，每天分享1道美食。